家好，我叫力量，我今天会给你读谜语。一个宝宝圆头圆脑，拍一拍，跳一跳，拍得越重，跳得越高。铅笔，长长的身子，细细的肠子，帮你画图写字。高子变成矮子，雪人，一个娃娃，又白又胖，住在风里，不怕冷，一见太阳汗直淌。大家好，我给大家背一首诗：草，连一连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